保留前两排，这两排可以这样，所以。好。像西提的创意料理竞赛哦，除了让各位展现西提对于菜色研发的坚持，以及对现代流行的食材的变化之外，其实也是做一个内部竞赛的交流。我想每一位不同的师傅做出来的手法都不一样，在此机会也观摩彼此研发的一些想法跟创新点，非常的不简单。接下来我们要讲评跟颁奖了哦，所以好，媒体大哥大姐们、媒体朋友们，我们可以往前坐。那我们师傅们就请你们在最后面的位置来找位置坐，好不好？我们选手在第四排之后开始坐坐，那前面的六排呢，就交给评审以及现场的媒体朋友们，稍后做最佳的拍摄跟取景的位置。